正月葱啊白幼幼，二月韭菜嫩溜溜，三月苋菜芳果幼，四月莧菜讲紧抽，五月卜啊幼咪咪，六月菜瓜生满边，七月竹笋找果甜。八月芹菜上大枝，九月蚵仔咬牙脆，十月芥菜啊食袂味，十一月菜头白果水，十二月白菜竹巴水，正月柑仔缀新年，二月旺来酸甘甜，三月桃仔皮带刺，四月山啊青青青，五月西瓜刷果绵，六月奶子球果甜，七月龙井圆嫩嫩，八月文旦伴月圆，九月金蕉点点香，十月鱼仔透心红。11月碰柑竹迷人，12月枣啊青果柑。